徐伟宁爆密架设影师摩洛哥蜜月经纪人爆真相。徐伟宁去年十月被拍到与摄影师刘幼年交往后恋情转高调，二人大方认爱，也经常在一个放闪。金传小俩口秘密于12月15日在被市内湖区户政事务所登记结婚，还到摩洛哥度蜜月。对此，徐伟宁经纪人回应没有，目前没有好消息可以分享给大家，谢谢大家的关心。要去摩洛哥是因为我们拍摄的网剧 A 在西元前的外景地在摩洛哥，所以要前往拍摄。记者再次跟徐伟宁经纪人确认，他说真的没有好消息可以分享了，也没有怀孕。目前我们工作都已经排满到明年下半年了。他稍晚再度强调怀孕属不实消息，徐伟宁会持续努力工作，此次声明后将不再对此事做出回应。因合作16个夏天与徐伟宁情同姊妹的林心如闻讯也感惊讶，回应苹果，没听说。